吧，我问你就吧。桃子，这个是什么呀？什么呀？小白兔愿意吃什么呀？就吧。小绵羊爱吃什么？小白兔愿意吃什么？放这儿。对，小猴子吃什么？嗯，爸爸教你。小猫咪爱吃小鱼。等等一会儿，爸爸教你。小猫咪。看看小白兔愿意吃什么？这是什么呀？小绵羊爱吃小。小白兔愿意吃。小白兔爱吃红果。爸爸，我要问你了，小猴愿意吃什么？小猴子愿意吃。小猴子爱吃桃子。愿意吃什么呀？小猴子愿意吃。穿吗？这回穿。哎，小猴爱吃什么？这个是什么酒吧？刚才都告诉妈妈。一对一对穿，对，穿吗？穿，哎，不是穿那个，一对一对。桃子。穿。放你呢？那你先把小猴子穿进去，再穿那个，好吗？哎，那继续，小白兔。小猴愿意吃桃子。小白兔。对，拿出来。谁没有吃？妈，小羊吃五包吧。穿小白兔。那这个都吃八个呀？小蛮用这边，小蛮自己这个。姐。对。好。这个是穿小绵羊。啊？第一来。好，另一只手，抓住。不吃吗？给他吃吧。小绵羊最爱吃小草。这不是比。妈妈呢？配对吗？那草呢？那草给谁吃？那对，穿。你不得不听话。放这儿。